大家好，我是钟立大夫。已经立秋了，北方已经开始渐冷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暑湿之气就开始慢慢的没有了。那么秋天呢，就会出现秋燥大家会感觉到，特别北方皮肤干、眼睛干、嗓子干，那么一些既往有咳嗽病史这样的人呢，可能就会出现这个咳嗽就加重了。那么秋燥咳嗽它的特点呢，就是燥邪伤肺嘛。秋燥它主要的特点就是干燥。这个以咽干为主，甚至有的会出现咽痒，这样的病人呢，往往他痰比较少，咳嗽的程度呢可轻可重，咳嗽的频率也是。那这个情况下，我们就应该怎么治疗？就应该养肺润燥。咱们说肺的这个特性叫喜润而恶燥，就相对温暖湿润的环境比较利于这个咳嗽病人。所以你看，北方到冬季，很多老年人犯咳喘病的，他到南方去，他就不犯病了。如果出现了这样的症状，如果是轻症的话，咱们可以用桑杏汤。那这个桑杏汤呢，它就有润肺止咳的作用。那么，当有一些病人他咳嗽时间比较长，甚至咳嗽感觉有点气、有点虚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适当的补益肺气，补肺气、敛肺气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用百合固金汤。也有百合固金丸，这个药能买到。这里边呢，百合就是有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如果这个时候，比如说家里有老人呢，有小朋友往年一到了秋季就有点犯咳嗽，我们也可以用点食补食疗，就是用百合加上白梨，这两个呢煮水，也可以加上川贝。或者是浙贝都可以来煮水，还挺甜，百合也能给它吃掉。这样呢，每天吃一小碗，养肺润燥，特别好。但是燥这个问题呢，它还包含着热，咱们总说燥热嘛，所以秋季呢还可能会有常见的就是热邪伤肺。那么热邪伤肺，它就是以热症为主了，就是比如舌红、苔黄、痰也多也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用一点清热的，比如说我们常用的就是三奥汤。我好像看到过药房有卖三奥丸的，那么就是根据自己的这个症状选这种清热解毒止咳这样的药物。那这就是秋天比较常见到的这么两个症型，跟大家说一说，大家可以用点这个小的食疗的办法来给自己养肺润燥，让自己舒服一些。如果你这个症状比较复杂，自己不好判断，那么建议你找专业的医生进行辨证论治。